这些年就是一直都是我挣钱，我儿子现在也不知道爸爸不在，我一直在骗他。昨天早上二哥还哭着跟我想着爸爸，不知道爸爸什么时候死了。我不是来交友的，我不要，我是来给孩子找一个愿意做他继父的人。谢谢。这不是跟你开玩笑的啊，帅哥！你看他有两个孩子啊，他想找给孩子找爸爸。谢谢你，但是我不太想找上海的男人。谢谢。房产证都带来了，我在上海，有房有车。我知道，我就不要请联系我，我不交朋友，我只想给爸孩子找个爸爸。我开放政策都有房子，我不需要男人养我的孩子，我希望他能接受他。陪我这孩子的爸爸，谢谢。